雨过后的天空会不会太寂寞？那是你曾深爱的颜色。转身后的沉默，我忽然就懂了，结果终究没等到结果。原谅我此生没治愈你的伤，用孤单交换曾经的那些灿烂，说好今后不再相见，能否一切你醒了？洞房之夜，怎么能让夫人独守空房呢？我就是想看看，这浓妆之下到底藏着什么。沈念，洞房之夜拿着匕首，你要杀我？人都嫁给你了，我为什么要杀你？再说了，你死了，谁给我当靠山？那你拿着匕首，不想杀我，难不成是在睹物思人吗？拿着放身。我不在军营的时候，万一遇到危险，保护好自己。那是我在战地当护士的时候防身用的。好，第一步嫁给我已经完成了，下一步计划呢？我要沈家的一切。看你柔柔弱弱的，胃口倒不小。当年孟兰设计陷害我娘，说她与人私通，我娘被沈玉坤赶出沈家，身败名裂，客死他乡。我要拿回属于我和我娘的一切，很过分吗？你娘的事我听说过，孟兰妾室上位，动静不小，没想到还有这一出。我能帮你更快拿到我爹商会的钱，扩充军饷，这不就是你和沈家联姻的目的吗？你信我吗？信不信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帮你，咱们双赢，不是吗？馄饨，热乎的馄饨。你长大以后想当什么？我想像我爹一样，开医馆，行医救人。你呢？我要当一个男子汉，伸张正义，打抱不平。就你还打抱不平，我看你就像个包子。你才像包子！夫人。哟，姐姐今儿怎么有空来药堂啊？是哪儿不舒服吗？我没有不舒服，我来给陆老夫人抓药。这种事儿让下人来不就行了？
怎么姐姐刚嫁过去就干起下人的活了？今年给老夫人用新药方。好的，姐姐。给陆老太太的药，好好准备。要是惹了这个活菩萨，我倒要看看她在陆家还怎么待得下去。等一下，这位是？他是我们药堂的老伙计，我们都叫他五叔。哎，五叔，您先去忙吧。哎，千羽妹妹亲自抓的药，老夫人喝着也放心。那是自然。没想到夫人还有这种癖好啊，喜欢偷看人洗澡。我是学医的，我只是想看看你的伤好了没有。好啊，那夫人现在看看，好了吗？还疼吗？本来还疼呢，夫人一关心，马上就不疼了。少帅，少帅不好了，老夫人出事了！啊！贤婿，大清早就过来，也不打个招呼，有何指教？四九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你打开看看就知道了。千羽，为什么要让我看死猫？这猫是喝了你给老太太开的药才死的。阿芝，给老夫人煎我们抓的药，这些千万不能喝。老夫人今天睡觉前务必给她煎好送过去，千万别搞错了。嗯。老夫人，沈念，你血口喷人！我为什么要给陆老太太的药下毒？你有什么证据？我给奶奶新开的药方里面并没有马钱子，可是为什么按照我的药方开的药，你却在里面私自放了马钱子？空口无凭，谁知道是不是你把药拿回去，自己加了什么东西？我就问你一句，是不是你放的马钱子？你不会不知道马钱子有毒吧？我没有，我没有放马钱子，就是你放的马钱子，你还狡辩？我没有，我放的是鲜枇杷叶。沈念，你别想诬陷我。爹，你都听到了，他放的是鲜枇杷叶。你知道奶奶需要清热止咳，还在药里边私自放了能加剧咳嗽的鲜枇杷叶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我，哎呀，念儿，哎呀，你妹妹千羽啊，还是小，是不是？对很多的中药啊，她还不是很了解，难免会有些疏忽。疏忽？我看千羽是有意而为之吧，毕竟药方是我开的。
难道是想嫁祸给我，让我被陆家赶出家门吗？沈念，你胡说！好了，我是真没想到，堂堂寄生堂大当家，医术竟然这么拙劣。沈会长，依我看，这药堂还是趁早关吧。些许，由于千羽的疏忽，险些铸成大错，伤了老太太。这是上等的疗身，好好给老太太补补身子吧。沈会长，客气了。千羽，从明天开始你就不要去药堂了，好好在家研读医术。可是爹，听话。可是沈会长，这沈家药堂总得有个大当家的，不是？这事儿我也想过了。念儿医术精湛，如果由他辅佐我一起打理这个药堂，那当然再好不过了。爹，只是你们新婚燕尔，我怕你们有所顾虑。怎么会？只要能继承沈家药堂，我当然全力支持。念儿，你觉得呢？身为沈家长女，能帮爹经营沈家家业，我怎么能推辞呢？好，从明天开始，寄生堂就由念儿打理。恭喜啊！酒就少喝点吧，喝点汤补补，伤好得快。夫人还真会礼尚往来啊。不过我推波助澜，帮你拿了这么大一间药房，你就给我煲碗汤啊？我得到的越多，你就收益越多，不是吗？你嫁给我，就只是为了报复沈家，你就没对我动过一点感情？你娶我不也是为了我爹商会的钱吗？难不成你是真的爱我呀？